那我稍微先调查一下，问一下大家，打字的速度如何？不快。啊，不快有分几种，一种是很慢，一种是慢，一种是超慢。请问老师是属于哪一种？超慢。超慢的，老师，那你批改作业跟那个家长怎么联络比较好？因为现在有些班级会用 LINE 啊，或者是 FB 啊，对不对？会有经营啊。那我们呢，在教材里面有准备了两个，给老师稍微看一下。您打开我们这个研习资料，刚刚都没有看这里，对不对？对，任务第一个任务里面哈、哦，任务里面有一个研习资料，你打开，你会看到我们这里有第七个跟第八个，好，第七个跟第八个。有两个语音输入法的部分，一个呢是在我们行动装置上用，一个是不管你在 PC 或是行动装置都可以用的云端的，好，云端的。那我先给老师看一下，因为这是我部落格上的文章嘛，哦，就是大概暑假节那天上个月吧写的，那我发现也蛮多人看的，就是阅读率还算蛮高的哦。我先给老师看一下这个，其实这个也代表一件事情。代表什么事情？因为学习的环境真的不一样了，对不对？以前我们的年代，我们必须要学习输入法嘛，为了要输入的速度比较快一点，你可能要学仓颉或者是其他的。以我来讲，我是学无香蜜，所以我没有打注音，我没有打标点符号的困扰。可是老师用注音符号会有标点符号困扰，对不对？因为你要切换一下才有啊。对嘛，所以说现在呢，这个时代又更进步了，打字打得再快，就买声。好，所以呢，我们就找看看有没有比较好的方法。那这边呢，有两个哈、哦，有两个线上语音服务，一个呢是 Google 的。好，刚刚呢，我们一个是 Google 的文件，它现在也有支援。好 ，Google 的文件，一个叫 Speech Note。那我是还蛮喜欢用 Speech Note， 因为像我暑假在开儿童班的时候，我们有上那个就是拍影片的。那小朋友他可能要准备一些，包括找关键字也好，就是找资料，或者是他在做所谓的脚本。小朋友打字是比较更慢一点，对不对？那怎么办？叫他用讲的。因为我在东海开的嘛，那还有那个小朋友他是从外国回来的，那个法文他讲法文，那我们键盘又没有那个法文，那怎么办？他就讲的就好了，反正找不到就好了。好，所以我们可以来试看看。那我自己本身是比较喜欢 Speech Note， 因为如果你小朋友来讲，他要 Google 文件，代表他一定要先有一个 Google 账号嘛，那他没有账号是就不能用。可是 Speech Note 不用登录就可以用了，就是对，就是只要打开这个网页就可以用。好，所以你打开这个网页之后呢，你需要做一件事情，就是先告诉他你的语系 ，Google 的就不用，因为注册账号的时候就有了，好，就有选择了。所以我在这边我去选择一个，你用平板也可以哦，你不要忘记平板有没有麦克风，也有哈、哦，所以也可以试看看，在这里有没有台湾，对不对？好，我就把它选好。OK 的，那我现在呢，在这里我就可以准备来试看看哦。我把这里放大一点哦，这样老师后面看得比较清楚。这里有一个麦克风，对不对？你只要点一下它，允许它存取你的麦克风就可以了。有没有会跳一个这个哈、哦？那我就允许。现在我们就来用这个中文语音线上输入，这样打字有没有比较快一点？所以以后老师，你打字的速度是慢，很慢，还是超慢？应该都没有关系了吧？我打完了，请问这样 OK 吗？这样好像有打得比较快一点哦，叫机器人服务应该不错吧？我告诉你，以后你不会打字，以后你会被机器人笑哦。你说怎么打字那么慢？
但是各位有没有发现有烧什么？对，所以你看一下右手边，右手边有没有一些我们常用的标点符号？所以老师不要那么懒嘛，动动手要动动口啊，不是动动口也要动动手。所以你会发现他在辨识的时候，一个段落跟段落之间有没有帮你空一格？你就自己点一下喽，这样还可以吗？喜欢用这样点的，还是喜欢用打的？这样应该还不错吧？好，所以你就直接复制啊，就看你要复制哪边就可以了。那我喜欢用它是因为，它跟 Google 有一个比较大不一样，就是这个按下去的时候，你就一直讲，一直就是应该说讲的速度还是要稍微慢一点啊，不要太快。一般的口语化的正确率都高达90%以上，好，但是难免还是会有辨识错误的。但是呢，它有个好处就是，除非我按下停止，不然它不会停止辨识。那在 Google 那边，它就是大概您停顿两三秒钟，语音输入就会自动关闭起来。因为有时候我们要稍微思考一下嘛，对不对？他会想，稍微想一下，结果他就停了，你只要按一次，有时候这样会打断你的思绪。好，所以我比较喜欢用这一个。那我们也来看一下 Google 那边的，好不好 ？OK， 好，来，如果您是用 Google 的，也是可以哦，在这里。很难，那个位置很难点到，我已经准备在这里了。来，我们刚刚的上课录影片我都有传上去的哦。我顺便跟老师提一下，您在哪里可以找到我们上课录影片？右手边，我们 OneNote 的右手边，有没有发现最下面这里有一个叫连结？有没有连结的录影片？我不是一刚开始就跟老师讲，我们上课不是等我上完课我才放上去，我是边传就边。边上就边放了哦，这样好比较及时哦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，如果你到这个地方哦，您就来新增一个叫做 Google 文件就可以了。好，目前它是跟 Google 文件整合在一起，当然前提就是你必须要 Google 账号了。好，这个是一定的哦。好，你进来之后呢，进来之后一样的，它的工具你还是要先找到它。好，在哪里？在上面，真的就在工具里面，有一个叫做语音输入，这样后面看得到吗？工具这里有一个叫语音输入。好，我就把它点下去喽。有没有一样有个麦克风就跑出来了，在这边哈。但是呢，请问 Google 有没有标点符号？有，对，但是要稍微留意一下，如果老师您现在荧幕比较小，你可能会看到的跟我现在不一样。我给你看一下我现在看到的，你们有没有发现你的 Google 文件上，你有看到你的叫“触”这个注音的吗？有的可能没有出现在上面，因为你荧幕比较小，它这个会收起来叫更多工具，有没有注意到？有个叫更多工具哈，就是按一下，我先把我画面缩小一点。这样跟全都一样，更多选项。有没有注意到你们的会是这个？你就点开，有没有看到注了？但是不是注音哦，是这里，有没有一个手写输入的？就是在这边，它有提供那个标点符号。我们刚刚是 Vision Note 提供是半形的，这边提供是全形，哦，是全形的。所以如果老师你需要全形的，也可以用它。你看有没有？下面是不是有常见的标点符号就出来了？好，那我们来试看看哦。每次都是我讲，这样好像不太好听哦。有没有老师愿意你来讲看看？看他认不认识你啊？不然你以为我跟他有私下切磋过？有没有老师愿意来讲看看？要不要？来，老师来气矿买的。老师来，你有位置是不是？换周大老师坐在后面，太不好意思，逗脸一下。来，这个哈、哦，麦克风在这里，讲话够大声就好，他就会收得到。来，小心一点。对。
家。老师不要急，第一次都比较紧张。来，各位老师大家好。好。我是新中国小。新中错了。他不认识新中国小，所以你要教他哦。嘉义县新中，好吧，来，既然这个不能挑字的话，那我们就这样。对对，它可以显示。我们今天上的课是 Eno。豌豆他听不懂。哦，豌豆。我们利用老师实际测试过之后，你发现有什么问题？为什么我讲他比较听懂，他讲他比较听不懂？啊？因为我跟他交情比较好吗？不要这样害我。其实有一个很重要，老师没有慢慢顿开的。我在用这个语音的时候，我会一句我就顿一下，一句我就停一下，我讲的速度会稍微比较慢一点。好，你看刚刚老师这边讲的有没有？我先把它删掉，来看。现在我们就来试看看。今天我是来到嘉义县新中国小。老师，我真的没有跟他说好。你有发现我怎么念的吗？第一个速度慢一点，第二个你该顿的地方要顿开，对吧？你全部你是讲很长，他只觉得你好像在打机关枪，所以其实。你有，因为它事实上有所谓的那个大数据嘛，大数据的部分，所以为什么嘉义县新中国小他会认得？他刚刚有迟疑一下，你没有觉得吗？因为他那个时候 ，Google 的语音翻译跟刚刚 Speech Note 他们都有共同的特性，他会做两次翻译，一次是直译的，就是就直接翻出来，但是他在你讲完一句话的时候，会再做整句语义的翻译，所以老师要稍微慢一点点。慢慢一点，那应该效果就正确，不然你只会跟刚老师一样，一脸失望的走开了，结果你就只能继续打字下去，我就继续讲下去，这样就可惜了。大概刚老师提到中英文的，可不可以？可以啊，虽然我现在选择中文，但是你讲一部分英文是 OK 的，可是如果你要讲全部都是英文的，那当然你就选英文的语气，像刚刚 Speech Note 你就选英文语气，效果会比较好。好，这个是老师可以参考一下，这样 OK 吗？这样老师就满意了吗？我不是很满意耶，因为它有一个很重要的，我们刚刚有没有注意到标点符号的问题？还是得手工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现在我要切到平板的画面喽。切到平板画面的话，不知道远距的老师看不看得到？这个要问才知道哈，我这里先暂。